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如这个图了哈，每一个方格里面都有个数了，总共有25个数，我说5 5 5 25，其中3个数已知啊，我这3个数已知，若每横列的5个数，横列的5个数啊，都是呢，都是公差为 d1 的等差数列，哦，由左而右是公差是 d1。 这样的话是 d1，每一直行的5个数哈、哦，也是等差数列，由上而下公差是 d2， 由上而下公差是 d2 的等差数列。则第一个，他问说哈、哦、，d1 等于多少？我们看哦，从这里到这里的话，两个公差，这样的公差，这样的公差，两个公差，也就2 d1 哦。 是等于负一减三，负一减三，这是负四，也就 d1 呢是等于负二。好 ，d2 呢，那我先来算这个，从这里到这里的话是负两个公差，那一个公差是负二嘛，所以负两个公差是四，也就是3+4的话，3+4是7啊。好，那从这里到这里的话，几个公差呢？有一。 2，3个公差嘛，3 d2 等于多少？16减7，16减7啊，这个是等于9，也就是说哈 ，d2 是等于3的，哦，这 d1 是等于负2，d1 是负2，d2 是等于3。好，涂色方格中的数，这个数啊是多少？ 那就哈、啊、3嘛哈、哦，从这里啊，3加多少呢？2个公差嘛，2倍的 d1 啊。那、啊、从这里开始到了这里的话呢，1个公差是 d2， 加上 d2 啊，这个是灰色的这个区间这个数，这多少是3加2乘以负2，啊再加 d2， d2 是3。 所以这是9减4，9减4是多少呢？9减4是5了。哎，不对了，3+3是6，我把乘以6了，6减4，6减4是2。所以，哎，奇怪，这个有没有弄错？哦，没有没有，这是第2，这是第1啊，这是第2，弄错了。 往下是第2，啊，往这边是第1，这算错了。啊，所以这是乘以啥？乘以3。啊，加多少？加负2。啊，负2。那这样等于多少呢？这样是等于，这是9，9减2是7啊，所以这是7，所以答案是7。